各位观众朋友，大家好，很高兴再一次跟大家分享一些音响的小常识。然后呢，最近啊，很多朋友来问我说，什么是环绕音响？很多人都会觉得说，声音从四面八方来就是环绕音响，这好像不太对哈，但是又好像对，因为其实声音从四面八方来，就感觉上哇，好有环绕感哦。好，这不是真的环绕音效。好，那所谓真正的环绕音效呢，就是代表说我们四面八方来的声音是不一样的。例如说，你把电脑播的音乐放了4个喇叭在你房间的四周，那4个喇叭都发出同样的声音的时候，这根本就不算环绕音响。好，真正的环绕音响是要有方向感跟方向性的。那什么样的音乐或音响效果会有所谓的环绕效果呢？大部分这个音乐就要来自电影了，就要来自电影，因为只有在电影的环境里面，你才能够有所谓的空间感。什么叫空间感呢？例如说你在看电影的时候，你会看到飞机飞过去的时候，你会感觉到那个声音啊是从左飞到右这样咻过去，对不对？例如说你在看飞车追逐的时候，例如说后面有枪声，你会发现枪声是真的从后面传过来的，这才叫真正的环绕音响。这才叫真正的环绕音响，而不是说飞机飞过去就是整个四面八方都是飞机的声音，或四面八方都是枪声，这就没有所谓的环绕音效。真正的环绕音效就是要有方向感的音效，才叫做环绕音效。那所以才会有人说，其实你听音乐的时候啊，根本是不需要有环绕音效的。这个部分也说对了，也说不对。好，为什么这样子呢？大部分我们听音乐的时候啊，例如说今天有一个交响乐团在你的面前演奏，或者是一个流行乐团在你面前演奏，你会看到哇，主唱的声音从前面来，对不对 ？keyboard 的声音、bass 的声音，好，鼓声都从前面，只是从前方、右前方传声音过来。那这个时候后面好像应该不会有声音吧？没错，采用所谓的立体声2声道，就是前面有2对喇叭，前面有1对喇叭，好，一左一右，好，左右声道。这样子其实你就可以听到一个很完整的一个乐队演奏的部分在你面前。所以这也就是说，为什么很多人说，哎呀，你如果听音乐的话呢，就只要2声道就够了，不用去做什么环绕。那什么时候需要环绕呢？就刚刚讲的，就是例如说你看电影的时候，有飞车追逐啦，有这个空间感呐，好，这些东西就需要所谓的环绕音效、环绕音场的概念。好，那但是早期呢，其实早期在发展这个环绕的时候呢，其实就有一些音响的厂牌，它有推出一些模拟空间的概念。例如说有个交响乐团在一个户外演奏，它的声音传过来了，就过去了，后面不会有再反射回来。那你想想看，如果说你今天是在国家音乐厅听演奏的时候，其实每一个演奏厅、音乐厅它有它的特别的设计，但是透过你的椅子旁边的木板、天花板的角度，会让声音在这个空间里面反射。所以也有音响厂商，他也做了这样子的模拟。例如说，我今天只是一个这个音乐的演奏，但是透过它机器的一些延迟音啦，或者是做一些这个效果的调整，让你觉得好像你坐在某一个音乐厅听音乐的感觉一样。我现在前面一个鼓声咚，在音乐厅里面，它会不会打到墙壁有一点反射回来的声音？好，所以说它就是模拟出让后面的喇叭、环绕的喇叭发出类似这种反射回来的声音的概念。所以你会在你的房间里面，在你家的客厅聆听环境里面，你会听到好像是在某某音乐厅里面的感受。所以有些人是做这个音乐厅的模拟，也有些人会调整成所谓的 jazz bar。好，它有一些选项，好，例如说你调到 jazz bar 的时候，就残响的部分会让你感觉到说，这个声音是好像说你就坐在一个 jazz bar 里面听音乐的感觉。这个也是属于某种的环绕音场的设计的概念。那这些都必须要通过后面的喇叭来做一些效果的呈现。好，所以当然最明显的话就是说，例如说你看电影，绝对可以听到很明显的这种音场的感觉。但是你也要注意哦，不是说你在家里装了环绕音响的这种设备就能听到很好的这种音效。这个的前提，也就是你电影的后制的时候就已经有处理到5.1声道，你在播放的时候才能够真的享受到这样子的声音。举个例子，如果这支影片是一支老片，
制作的时候，它就没有制作后面的声道。你的音响不知道后面要发出枪声哦，它是不知道的哦，只知道有一个枪声的呈现，但是不会有所谓的空间感。例如说，哦，枪声从后面来的，刹车声后面的刹车声从后面来，不会听到这些声音。所以说，你要享受到这样子的好的这种环绕音效的时候，第一个前提就是你的音讯的音乐电影的来源是不是有制作这样子的功能在里面。好，如果说你这支电影的影片它本身就有制作5.1声道的这样子的解码的时候，对不对？它分成5个声音来录制。例如说，它在这个影片的场景的时候，后面就有汽车的刹车声，那你就录在后面了。所以当你在家里看的时候，后面有汽车的刹车声。好，所以说这些东西不只是你家里的设备要有，影片的来源也必须要有这样的设计。好，相信今天的解说可以让大家更清楚的明白什么是真正的环绕音响，而不是说你放了5-6个喇叭在你四周，好，你就觉得哇，声音好立体哦，好环绕哦。今天的分享就到这里了，拜拜。